佛卡恰的面团很迷惑啊，做着做着我就做成小披萨的造型了。今天你可以掌握这类面团的手揉面方式，以及迷你披萨的整形技巧，还能学到非常好吃的油浸小番茄做法，意式面包常用的橄榄油浸蒜片的简易制作，冷藏面团怎么做，冷冻面团又要怎么处理。这是一款佛卡恰的面团，家庭制作手揉也非常的好揉。我也好久没有在台面上揉过面了，这熟悉的惬意的感觉又回来了。开店后每天都做大批量的面团，其实是很疲劳的，不止身体，但是操作大批量面团呀，对你的成长也是飞速的。做自媒体最怕的是不知道下一期做什么，没有素材了。但是自从开店之后，我没有这个困扰，每天都有很多灵感蹦出，就是没有什么时间拍出来。现在面包店也稳定运行5个月了，一周只售卖2天，加上前期准备时间大概3到4天，其他的时间我用来把售卖日的一些思考转化成更系统的知识点，做成视频展示给你们。好了，咱们说回面团吧。面要想揉好，我还是想提一下面粉。很多人做面包都愿意选择最便宜的高筋粉，因为选贵的他怕失败会浪费，但是实际上面粉是一个面包最重要的组成部分，品质好一些，你会发现成功率都会高很多。每当这时候，评论区就会说我用最便宜的面粉做出来相当好了。我真的想说，并不是说明你技术好，是你要求不高好吗？做佛卡恰面包不需要高筋粉，也不要选择蛋白质含量太高的面粉，虽然更好揉，但是面团回缩严重，影响面包整形。把所有食材揉到没有干粉，现在拉伸面团，它的薄膜非常的粗，很容易破，把它摊平，中间给它切开，橄榄油倒进来，不要倒到边缘啊，容易流出去，倒到中间就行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就不要揉面了，我们给它盖上保鲜膜。在松弛的过程中，面团会自行水解，产生一定的面筋。刚才揉好的面团还是非常的粗糙，但是20分钟以后，你看现在可以拉伸出一个非常薄的薄膜。面团这个状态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橄榄油给揉搓进去。揉搓橄榄油不容易啊，橄榄油比较滑。先把面团用刮板切成小碎块，然后再慢慢的先把橄榄油按压进面团里。现在是混合橄榄油和面团的过程，刚开始的时候面团是非常亮，有亮光的，说明油没有吃进去。揉搓一会儿，面团变成哑光了。我们把面团摊开，加入意式香料，再把面团卷起来，通过切拌揉搓，再把这个意式香料均匀的揉进面团里。意式香料是可以变通的，你可以换成任何你喜欢的材料，比如有的朋友在评论区说过芝麻叶呀，还有辣椒粉、孜然碎，你喜欢吃什么都可以加进来。油也可以换，不用橄榄油，用玉米油、黄油、花生油、猪油都可以。揉搓均匀后，面团摔打到表面光滑，我大概摔打了3分钟。佛卡恰这个面团真的不需要一直揉搓，虽然它表面光滑不粘手了，但是你看它内部的组织还是面絮很粗，然后容易破裂，都没有关系。这面团的食材比较简单，不要过度的揉搓，松弛25分钟。我们再来拉伸一个薄膜看一下，你看现在的组织是不是比刚才的组织要均匀很多，光滑很多，破口也圆滑了。再把面团拍扁，进行一次简单的折叠。你看，即使家里边没有厨师机，手揉操作这个面团，你也可以制作很多，实际上不是那么累。放在室温下发酵40分钟。40分钟时间发酵好之后，平摊一下，给它分割。一个面团95克，我制作了大概8个面团。那么家里吃，实际上一次吃不了几个。你最好把面团冷藏起来，或者是冷冻保存。冷藏的话，隔夜1晚上，第2天就可以整形。如果是冷冻的话，可以保存大概2天。实际这个面团我非常建议你隔夜再做，因为冷藏隔夜之后，面团是非常好操作的，也比较容易拉开，做小披萨不紧绷，很蓬松。咱们给它分2个盒子啊，一个盒子冷冻，一个盒子冷藏。这期间你可以制作一个非常好吃的油浸小番茄。把小番茄对半切开，倒入一点橄榄油，加一点盐、一点糖、一点黑胡椒，撕一点迷迭香的叶子，如果没有可以不放，
可以加一些意式香料，加一点蒜片，用手把橄榄油抓拌匀，然后把小番茄剖面朝上放进烤箱，130度烘烤20分钟，烘烤到有一点滋滋冒油就可以了，不要烘烤过久啊，小番茄容易软塌变形。把它晾凉之后，盖上保鲜膜，直接放到冷藏里，第二天再用。接下来是我们店里做的蒜片油的做法，把蒜切厚片，还是加盐、黑胡椒、小半根迷迭香、橄榄油盖过蒜片，直接把这个小不锈钢盆放进烤箱，烤箱150到180度，加热到油有一点沸腾就马上把它取出来就可以了，然后放凉就可以用了。这个蒜片油你可以用来蘸法棍，或者是抹在任何你想制作的咸口味面包的面团上。第二天冷藏的面团先拿出来，冷藏的这个面团现在有一点发酵过头的状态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它这个时候很松弛，非常好整形。我们把玉米粉倒在台面上，厚厚的倒，然后这个面团千万不要给它揉面了啊，就是直接放在台面上，中间戳一个坑。我们主要是让这个面团的底部变薄，四周不要动，拉伸一下，把底部拉薄，接着把它放进一个11厘米的一个小托里，你也可以直接放在烤盘里烤。为了防止中间的面团鼓起，把中间扎一点孔。它不太挑剔发酵环境，只要保湿就可以了。我们发酵大概20分钟，这个面团不要发久了，20分钟就够。然后我们来预热烤箱，接下来给佛卡夏做一个装饰，蒜片油涂抹面团，底部撒一点马苏里拉芝士碎，我加了一点辣卤的牛肉，你也可以加火腿儿。这个油浸番茄放里很提味儿，吃的时候会爆汁儿啊。把蒜片、橄榄圈放在面团边缘做装饰，我又放了2根迷迭香的叶子，在食材顶部撒马苏里拉奶酪，均匀的撒一点蒜油，我又加了干酪碎，你可以不加。烤箱拿去烘烤，烤到表面焦黄，底部也要有颜色才能出炉。说一下冷冻面团的处理，从冰箱里取出来的冷冻面团很硬，连同盖子一起取出来，放在室温就不要动了，放在室温退冰后再使用。整形之前温度计量一下，面团的中心温度在15到16度。接下来就和前面的操作一样了，把面团取出来，放在玉米面粉上，不要揉面，直接拉薄。我用下来感觉冷冻面团实际上比冷藏面团更好操作，它更不容易发酵过头，做出来的佛卡夏口感更蓬松。这个面包你看起来平平无奇，实际上食材非常的丰富，成本也很贵，所以我卖的价格比较高。一开始的时候不好卖，但是好评量上去以后，就会积累很多的回头客了。如果你诚心的对待一个面包，每一个材料都不对付，那么这个面包一定会有受众的。其实我觉得它更适合你自己家庭做来吃，可以舍得放材料嘛。期待你交作业，下期见，拜拜。